突然，一支怪物从背后直接刺穿这个外国佬的身体。他的妻子见状，连忙爬到丈夫身边。就这样，两个傲慢的妇人做了亡命鸳鸯。从小希口中得知，怪物会被一种音乐吸引，于是他们三人想要利用音乐联合对付这只怪物。Kitty, now. 音乐刚响起来，就出现一只可爱的小黑猫。小黑猫纵身一跃，就跳进了储物柜，然后又突然从别的出口跳出，飞向他们。空姐拿出拉杆刺向黑猫，黑猫见状一个反向转身，结果被衬衣男一铁瓶打在地上。空姐连忙推着推车压向这只黑猫，黄衣男冲上去接过推车连撞几下，也没能压着那只猫，反而被弹回去摔在了地上。小黑猫随即跳到推车上，被重击后的小黑猫开启变身模式，